巴勒斯坦医务官员话，以色列星期日嘅空袭打死一名十二岁男童同一名激进分子，使到加沙地带空袭伤亡嘅人数上升到17个人。以色列对100多宗袭击以色列嘅火箭袭击进行报复，呢个系几年嚟以色列同巴勒斯坦人交火最严重嘅一次。星期六，几千巴勒斯坦悼念者走上加沙街头，为死亡嘅人举行葬礼。好多参加葬礼嘅人高呼复仇复仇。被打死嘅激进分子包括人民抵抗委员会首领阿尔盖斯，该组织因2006年绑架以色列士兵吉拉德沙利特而闻名。沙利特在去年交换1000多名巴勒斯坦囚犯的换囚协议中获释。